好，决战1218公投，现在蓝绿呢都是总动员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这个现在呢是在罗志强的部分，好，国民党部分呢，叶素凯道现在可能被迫要中断49天，中间为什么要中断呢？我们先来看到它是一段一段的，先来看到现在确定申请到路权是11月1号到2号，那么3号到6号的部分在今天会有结果，在今天就知道到底在3号到6号之间能不能够来叶素凯道，还有13、14现在确定是中断的，为什么？因为当时是一个路跑的活动已经申请了，所以叶素凯道49天将会在13、14两天会是中断。不过呢，罗强表示会留3个人留守夜宿在人行道，好，改睡人行道，但是呢不中断继续拼。那现在可能是遇上了一个难关，目前为止核准2天，但是后续今天会有结果。那我们看到现在呢，在决战的部分，好，蓝绿总动员，在府院党总动员，全台也办了施政说明会。那国民党的部分，除了发起了夜宿凯道，党中央的公投接奖战车要起跑，当主席朱一伦就说了，绿营用一党姿势反公投，就是傲慢对抗全民的力量。民进党绿营今天要对抗全民，今天只要是民众来的通通反对，这表示傲慢的执政党，傲慢的蔡政府只知道想要对抗全民。蔡政府谦卑一点，不要对抗全民，应该要聆听人民的声音。为什么阿公阿嬷要保障自己的儿女、自己的孙子、大家的健康？为什么民众希望能够让公投跟大选结合在一起，让公民权能够发声，让公民权能够保障？为什么这些环保议题、环保团体也是当时蔡政府、蔡英文最坚持的？为什么这些公民团体、这些环保团体要提出来？缺电大家都很害怕，停电更能够会伤害我们整个工业的发展、产业的发展，这是民众的声音。我们希望蔡政府谦卑的听到民众的声音，不要再以一党之师蔡政府来对抗全民。我们没有蔡英文的5800万的豪华说明会，所以我们就是用我自己还有我们办公室的力量来办这个夜宿活动。那民进党跟绿营人士也不要眼红哈，中文不好就好好去补中文，就跟你讲夜宿了，白天本来就没有活动啊，你白天跑去那边去找人是脑袋有问题吗？所以去中化去到说连国字都看不懂，夜宿两个字，夜听懂了没有？晚上在那边睡觉，你白天去那边跟我讲说你找不到人，那我真的也无言以对了。没有关系，民进党金山银山金蛋银蛋欺负我这个小虾米，大金鱼尽管过来。我们夜宿活动本来就是在街头进行，凯道有申请到就在凯道啊，没有凯道有自由广场啊，没有自由广场有群贤楼啊。事实上礼拜六礼拜天我们现在已经要准备规划扩大到全台湾去夜宿，礼拜六就到高雄去，礼拜天就到台南去。越打压我们的力量越大，不要眼红我们。你花了5800万的豪华说明会，我们都还没有来得及羡慕你们，干嘛就开始派出侧翼绿营部队来到处的抹黑呢？夜宿两个字，夜哈，中文好好回去学一学，然后再回来跟我讲为什么白天没活动。